东汉末年的一个深夜，一座深宅大院里闪动着一个黑影，这个黑影就是未满20岁的曹操，他正企图实施一起刺杀行动。那么他要刺杀的人是谁？这次刺杀行动将给出身宦官之家的曹操带来怎样的深远影响？而这次刺杀行动之后，青年曹操又是凭借什么顺利步入仕途的呢？西南政法大学秦涛博士将为您讲述《黑白曹操》第三集《战队入仕》。在民间，他是一个被脸谱化的人物，历史上他还有着鲜为人知的一面。他是抢劫新娘的乱世顽童，他是暗杀奸臣的愤世青年，他制造灭门惨案，残忍冷酷，他妄杀权贵，执法严明，一代枭雄，百变性情。西南政法大学秦涛博士将以法律的视角还原曹操最真实的面孔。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收看法律讲堂。上一讲我们讲到，经过两次党锢之祸，士人和宦官之间早就已经是势不两立，水火不容。曹操虽然是宦官的孙子，但是他为了能够得到社会舆论的认可，所以他上书当今天子汉灵帝，请求要为这个党锢之祸平反。结果呢，汉灵帝作为一代昏君没有采纳，这次上书失败给曹操留下一个非常深刻的教训，要想反对宦官，不能够做思想上的巨人，行动上的矮子。那么怎么样行动才能够铲除这么多的宦官呢？俗话说得好，擒贼先擒王，你只要能够把这个宦官中间的罪魁祸首啊给消灭了，那么剩下的小宦官树倒猢狲散，不攻自破。所以曹操就决定利用自己的一身好武艺来暗杀当时的最有权势的一个宦官头子。那么刺杀哪一个宦官可以起到这样的效果，让庞大的宦官集团轰然倒塌呢？毫无疑问，东汉末年第一大宦官张让啊，咱们前面讲过了，张让是这个《后汉书·宦者列传》啊排名的这个十常侍其中的排名第一，十常侍之首。同时呢，汉灵帝也经常说啊，张常侍是我公，张让他是我爸爸。咱们都知道明朝的大宦官魏忠贤权势滔天，那也只不过是9000岁而已啊，跟这个万岁爷比起来，名义上还是要差那么一级的，还小了1000岁呢。张让呢，万岁爷都说了张让是他爸爸，那俨然就是一个太上皇。张让作为东汉末年第一大宦官，作为皇帝面前的第一大红人，那安全保卫工作肯定是做得相当好啊！你要想刺杀这么一个人谈何容易。但是曹操不怕，曹操一来是年少轻狂，初生牛犊不怕虎，二来是仗着一身好武艺，艺高人胆大。根据《三国志注引》晋朝人孙胜啊写了这个《异同杂语》的记载，当时曹操刺杀张让所携带的武器是首级，首级是一种近身格斗的兵器啊，它的前面有一个刺尖，旁边有个凸出来的刃，杀伤力很强。同时呢，首级还有一样好处，首级是一种短兵器啊，小巧轻便，方便携带，是居家旅游杀人灭口必备神器。曹操就携带这样一种首级，精心挑选了一个月黑风高杀人夜啊，神不知鬼不觉，随风潜入夜，来到了张让的家里面，来到了张让的卧室门前，随时准备找机会要下手。但是没想到这个张让估计是平时被刺客给刺杀惯了啊，非常有经验，很有被刺杀的经验，都练得跟这个刺客都有心灵感应了，一下子就发现了曹操的存在啊，大喊有刺客。张让这么一喊，张府里面那些什么家丁啊、保镖啊、护院啊，一下全都涌出来了，把这个曹操围了一个里三重外三重，水泄不通。曹操一看坏了啊，今天这个刺杀活动那估计就是要泡汤。那没关系，留得青山在，不怕没柴烧，36计走为上计，我跑为上策啊，先跑了再说。所以曹操就挥舞他那个首级，杀开一条血路，来到了院子中心，施展轻功，一纵身翻越围墙，飘然离去。
唐朝的诗人李白有一首诗叫做《侠客行》，里面有这么两句啊：十步杀一人，千里不留行。曹操这一次刺杀张让，虽然没有能够做到十步杀一人，让张让血溅当场，但是基本上做到了千里不留行，毫发未伤，全身而退。这也正是他武艺高强的一个体现。到此为止，我们似乎可以说，上书灵帝和刺杀张让这两件事情好像都失败了。上书灵帝，灵帝不能用，失败。刺杀张让呢？张辅一日游，啊，虽然曹操是活着回来了，但是张让这不也还没死吗？失败。但是其实换个角度来看，这两件事情都达到了曹操的既定目标，都成功了。在曹操看来，无论是为党锢之祸平反，还是想要去刺杀张让，这两件事情本身不是目的，它只是手段而已。曹操真正的目的在于，第一，自我炒作，啊，吸引社会舆论的关注，能够赢得社会的好评；第二，表明立场，我曹操虽然是宦官的孙子，但是我啊没有跟宦官同流合污，恰恰相反，我还要杀死宦官，表明了自己的一个立场。正如曹操预料的一样，他的两次行动犹如给自己打的两个广告，赢得了社会舆论的一致好评。一些以往避他唯恐不及的士大夫们，这时也纷纷主动提出要为他代言。那么，这些士大夫到底是如何评价曹操的？他们的评价又基于一心想步入主流社会的曹操，以怎样积极的影响呢？西南政法大学秦涛博士正在为您讲述《黑白曹操》第三集《战队入室》。第一个明星就是何勇，何勇是党锢之祸中间的党人，是宦官黑名单上的通缉要犯，同时他也是太学生的心中偶像。何勇给曹操的评价是：汉室将亡，安天下者必此人也。啊，大汉王朝要灭亡了，我们这些党人呢曾经做过努力，试图去挽救他的灭亡，结果没拯救得了，失败了，大汉王朝还是不可挽回的走向灭亡。那么将来谁能够安定天下呢？你曹操就是不二人选。从后面事态的发展情况来看，啊，这是一个非常准确的预言。第二个明星来头就更大了，太尉乔玄。乔玄这个人是东汉王朝的绑架犯罪终结者。这什么意思呢？乔玄的小儿子在十岁的时候啊，被三个绑匪给绑架了，要求这个乔玄你拿钱来赎人。当时把这个警察呀、军队啊全都惊动了啊，一块儿都出动了，把这些绑匪都给包围。结果一看人家手里面有人质，乔老爷子的公子都不敢轻举妄动啊，只好拿着喇叭在这边喊话啊，放下武器立刻投降。乔玄说，怎么能够因为我儿子而放纵了犯罪分子呢？他催促大家立刻进攻这些绑匪啊，不要顾及我儿子的生死安危，先杀死这些绑匪再说。结果一场混战下来，可想而知，三个绑匪都被绳之于法，而乔玄的儿子也当然被撕票了。乔玄借这个机会立刻上书当时的皇帝，请求修改法律。第一，今后再有绑架犯罪的，一律不允许拿钱去赎人质；第二，今后再有绑架犯罪的，一律不允许顾及人质安危，以惩治犯罪、消灭罪犯为第一要务。据说这样一条法律通过以后，啊，绑架这样一种犯罪形式，在东汉王朝就彻底的销声匿迹了。啊，再也没有谁啊敢冒着生命危险来做这种没有任何好处可图的犯罪了。从这个故事我们可以看出，乔玄这个人具有非常浓厚的法家色彩。所以虽然当时乔玄已经60多岁了啊，是一个老人，而曹操呢才10几岁，但是乔玄对于同样具有非常浓厚法家色彩的曹操青睐有加，两个人结成了忘年之交。并且呢，乔玄预见到天下即将大乱啊，这个将来曹操呢肯定是平定天下的那个人，所以就把自己的妻儿老小都嘱托给曹操啊，将来我年老死了以后，
你就帮我照顾我的小孩。三国演义就根据这个虚构了一段剧情，说乔玄有两个女儿，大乔小乔，这两个人呢都是倾国倾城的大美女。后来曹操发动赤壁之战，就是为了完成乔玄的遗愿啊，我要亲手帮你照顾你这两个女儿啊，我要铜雀春生锁二乔，绝对不能让他们两个遭践在这个孙策和周瑜的手里啊，所以要发动赤壁之战。这个呢当然是小说家的艺术虚构啊，是不符合历史事实的。少年曹操顽劣不羁，不务正业，进入太学后，他也因出身问题为周围的士大夫们所不齿。可是仅凭两次冒险行为，他却赢得了社会名流的一致好评。那么通过上书灵帝和刺杀张让，曹操到底散发出了怎样的过人之处呢？那么为什么乔玄和何勇都会给曹操这么高的评价呢？我想是因为他们在曹操的身上看到了两项非常可贵的品质，而这两项可贵品质在当时一般的儒家士大夫和那些太学生身上是看不到的。第一，实干精神。太学生们虽然嘴皮子非常厉害啊，说起来夸夸其谈，但是他们缺乏实际解决问题的能力。而曹操恰恰相反，曹操不是理论派，他是实干派。他这个人能文能武，拿起刀子就敢去杀人，这一点是当时的太学生所比不上的。就在当时的太学生都在想着怎么给东汉王朝挑毛病啊，我去怎么去提出问题的时候，曹操想的是怎么样去解决问题。第二，谋略。太学生们虽然从道德品质上面来看啊无可挑剔，但是在残酷的政治斗争面前还是显得很傻很天真。而曹操呢，从小就熟读这个法家和兵家的著作，对于这些权谋法术掌握的是炉火纯青，无论是政治斗争还是军事艺术，那都是高手中的高手。所以乔玄和何勇才会给他这么高的评价，认为他是将来平定天下的那个人。不仅如此，乔玄还为曹操引荐了第三位重量级的明星。乔玄说啊，你要想真正出名，把你的名头给打响了，那光找我还不行，我是老头子了啊，说话不管用，你还必须去见一个人，这个人说的话一句顶一万句，你如果能够得到他的一句好评，那你的名声一下就上去了。这人谁呢？许绍。许绍是东汉末年著名的人物评论家，他每个月的初一啊，都要在自己家乡举办一次这个谈话沙龙，来点评当时的人物。这个谈话沙龙被称之为是月旦评，月旦评在当时的影响力非常之大，所以乔玄才会推荐曹操来见许绍。曹操听了乔玄的推荐，几次三番卑辞厚礼啊，来找许绍。所谓的卑辞就是低声下气啊，说好听的给你拍马屁，厚礼就是准备了非常丰厚的礼物。曹操试图通过言辞贿赂和实物贿赂双管齐下啊，把这个许绍给拿下。结果没想到呢，许绍这个人为人非常正派啊，根本不吃你这一套。不仅如此，他还避其人而不肯对，看不起曹操的为人啊，你给我送这些东西，你把我许某人当何许人也了，不肯给他评价啊，不要说好评了，我一句评价差评都不会给你啊，我多跟你说一句话我都要得嘴癌啊，所以就不肯给他评价。曹操遭到拒绝以后，他骨子里的那种叛逆的游侠精神和强硬的法家手段一下就被激活了。好你个许绍，你敬酒不吃吃罚酒，那我就先礼后兵。根据史书的记载，曹操四系挟绍啊，就是逮到一个机会，瞅准一个机会去威胁许绍。具体是什么威胁呢？史书上没有说。根据曹操早年间这种游侠的经历，我们估计很有可能是一种暴力威胁啊！你给不给我好评，你不给我好评我揍你。许绍被逼无奈，只好给曹操送了他一句话。这句话根据三国志注引一同杂语的记载是这么说的：子治世之能臣，乱世之奸雄啊！你这个人呀是太平盛世的能臣，但是你呢是乱世的奸雄。
据说曹操听了这句话以后呢，非常得意啊，哈哈大笑，扬长而去。这句话在《后汉书》里面还有另外一个版本，叫做清平之奸贼，乱世之英雄，就说你是太平时节的奸贼，但是乱世一旦来临，你就变成了英雄。很多学者认为这句话啊，《后汉书》里面这个版本才是原版，我不同意这个看法。我认为《三国志注引》一同杂语的才是原版，理由有这么三点。第一，一同杂语是晋朝的书，成书在先，而后汉书是南朝的书，成书在后。如果没有其他证据的情况之下，先要优于后。第二，许绍这个人他是非常有骨气的啊，威武不能屈，虽然他受到曹操的暴力威胁，被迫无奈给了他一句评论，那么这句评论也应该是实事求是的，不可能纯拍曹操的马屁。当时天下已经是乱世来临了，许绍如果说曹操啊你是乱世之英雄，那就变成拍马屁了。许绍说曹操是乱世之奸雄，有褒有贬，比较符合事实啊，比较客观。第三，治世之能臣，乱世之奸雄，更符合曹操的法律思想。西方人的一部汉学著作叫做《剑桥中国秦汉史》，里面把当时东汉的思想界分为了三类人。第一类是儒家内部的儒家，第二类是儒家内部的道家，第三类是儒家内部的法家。曹操这个人就是典型的儒家内部的法家。这种人在太平盛世的时候表现出的是儒家的面貌啊，是治世之能臣，一旦乱世来临就会流露出法家的面目，变成乱世之奸雄，这个才是曹操法律思想的本质所在。何勇、乔玄、许绍三位重量级明星的联袂推荐，使得曹操得到了社会的认可，成功步入了主流社会，还被地方推举为孝廉。20岁的曹操站到了人生的一个新的起点。那么在东汉被推荐为孝廉到底意味着什么？曹操又是否真的符合孝廉的标准呢？西南政法大学秦涛博士正在为您讲述《黑白曹操》第三集《战队入世》。在民间，他是一个被脸谱化的人物，历史上他还有着鲜为人知的一面。他是抢劫新娘的乱世顽童，他是暗杀奸臣的奋世青年，他制造灭门惨案，残忍冷酷，他妄杀权贵，执法严明，一代枭雄，百变性情。西南政法大学秦涛博士将以法律的视角还原曹操最真实的面孔。所谓的孝廉，顾名思义啊，就是指非常孝顺父母的儿子啊，非常廉洁的公务员，孝子廉吏。那么这个是汉朝的一种荣誉性的资格，并且取得孝廉的人呢，一般来讲仕途上面前途无量。正是以此为起点，从今往后40多年，曹操在仕途之上一步一个脚印，创造了很多奇迹啊。比如说当时汉朝已经没有宰相这个官职了，已经废除很多年了，为了曹操破例封他为丞相。再比如说汉朝有项规矩啊，非刘姓不忘，你不是姓刘的你没有资格做诸侯王，为了曹操破例封他为魏王。可以说曹操人生中间那么多的荣耀和光辉，起点就是这个孝廉。孝廉是曹操人生中间的一个转折点。但是如果我们仔细的考察一下历史，我们就会发现，从东汉王朝的法律制度上来讲，曹操被推举为孝廉这件事情是违法的。举孝廉这项制度是由董仲舒首先提议，汉武帝率先采纳，在两汉实行了好几百年啊。从理论上来讲，无论你是一个平头老百姓也好，还是基层公务员也好，都有被推举为孝廉的可能。但是实际上啊，这个孝廉的名额非常之少。咱们今天考公务员，你看这报考比例啊，100比1，那觉得竞争已经比较激烈了。孝廉的选拔比例是多少呢？差不多是20万比1。
同时呢，到了东汉的时候啊，孝廉又增加了一道门槛，你必须要年满40岁。为什么是40岁呢？因为子曾经曰过啊，四十不惑，一个人差不多到了40岁的时候，你就不会犯糊涂了。但是到了东汉末年的时候，举孝廉这项制度已经遭到了彻底的破坏。抱朴子里面记载了一首东汉末年的儿歌，是这么说的：举秀才不知书，举孝廉复别居。就说你推举上来的秀才大字不是一个，文盲；你推举上来的孝廉呢，老爹被赶出家门，逆子。举个例子来讲，当时青州境内有一个所谓的孝子，叫做赵宣。啊，这个人呢，他特别在哪儿呢？当时父母死了，有规定啊，你必须要为父母守丧3年。那这个赵宣为他父母守了多少年丧呢？20多年。并且一般人守孝，那就是在这个父母的坟墓旁边盖个小茅屋啊，我在这里面守孝。赵宣在哪儿守孝呢？在他父母的坟墓里面啊，在这里面暗无天日，从来没出来过，待了20多年。这个你不管放在哪朝哪代，那都是得上新闻的头版头条啊。所以各级政府给他送来的这个荣誉性的称号不计其数，这个人就出了名了。后来人们才发现，赵宣在这个坟墓里面的20多年中间寻欢作乐，前后生了5个小孩，这才戳穿了赵宣的假面具。那么为什么举孝廉这项制度会产生这么大的弊端呢？因为举孝廉考察的是一个人的道德品质，而偏偏道德品质这个东西是没办法量化的，是可以装出来的。你说你要在这20多万人里面，你要挑选一个道德品质排名第一的人来，这怎么选？根本不具备可操作性。而当一项制度不具备可操作性的时候，它的可操作空间就很大了。这个弊端呢，正是儒家思想啊，看重道德、轻视才能的一个表现。拿曹操来举例子，法律明文规定啊，你必须要年满40岁，你才具备被推举为孝廉的资格，你才能够成为候选人。曹操这个时候才20岁，凭什么被推举为孝廉？第二，法律明文规定，你要想被推举为孝廉，最起码的条件，你必须得孝顺父母啊，你必须得品行端正吗？根据现有的史料，没有哪一条可以佐证这个曹操小时候孝顺他父母，反而有多起证据表明啊，曹操小时候最喜欢骗他老爸。那么曹操这样一个人为什么会被违法推举为孝廉呢？啊，一方面这个乔玄、何勇、许绍这些人呢，他们的推荐肯定起了很大的作用。另外一方面，我认为是曹操的家族势力在起作用。咱们前面讲过了，曹操家族他是一个官宦之家，是一个宦官之家，在当地的势力很大。现在曹家的大少爷啊，太学毕业要出来找工作，对于地方官来讲，正是一个巴结曹家的大好机会，当然不肯放过。所以这20万分之一的机会不给别人，偏偏给了曹操。不知道的以为我这是被幸运女神给撞了一下腰啊，实际上是金钱和权力在起作用。到这里我们可以总结一下，汉朝的旧体制其实已经是非常腐败了，而曹操既是这个旧体制的受益者，同时他也是这个旧体制的受害者。一方面，曹操利用当时喜欢评论人物的这种风气啊，为自己攒够了名声，同时呢，他通过开后门啊，拉关系，让自己提前20年成为了孝廉。另外一方面，我们也应该看到，曹操本身明明具有出类拔萃的才能，但是他却不能够通过公平竞争堂堂正正的来赢得社会的认可，而只能够通过这种歪门邪道来进入公务员的行列。如果一个社会他连真正的人才啊都必须要通过歪门邪道才能够赢得社会认可的话，那么这个社会肯定是出问题了。正因为曹操深受其利，从这个旧体制中间捞到了很多的好处，所以他才能够深知其弊，深刻认识到这种旧体制它的根本性的弊端到底在什么地方。这样一种认识在他今后成长的过程当中还要不断的发酵，不断的成熟。
最后呢，为他将来进行政治和法律层面的全面改革埋下了伏笔。啊，当然这个是后话。曹操现在才20岁，提前20年被推举为了孝廉，同一年呢，得到他人生中间的第一份官职洛阳北部尉，啊，就是京城洛阳北部地区的治安长官。正在曹操踌躇满志、信心满满的要踏上他的仕途生涯的时候，有一个来头很大的人物在曹操的辖区之内公然触犯法律，给曹操带来了仕途之路上的第一个考验。那么这个来头很大的人物究竟是谁呢？在他的背后又有什么人在给他撑腰呢？曹操又将如何应对这起突发性事件，点燃他新官上任的三把熊熊烈火呢？咱们下一讲再讲，谢谢大家。曹操20岁太学毕业，得到了人生中的第一个官职洛阳北部尉。就在曹操刚刚开始他的仕途生涯时，一个来头很大的人物在曹操的辖区公然触犯法律，给曹操带来了官场之路上的第一个考验。那么这个来头很大的犯罪嫌疑人究竟是谁？曹操将如何应对这个突发事件？下期将为您讲述放杀权贵。